路虎的875空气减震也开始漏气了，它跟路虎的揽胜运动、揽胜行政空气减震漏气点一样，也是由于空气减震的顶胶老化开裂所导致的。这种情况不要着急着花大几万去换全新的，我们都可以高质量的把它修复回去。 拆开后发现缓冲胶已经碎成渣，顶胶也已开裂。接下来跟着镜头看看我们是如何高质量维修回去的吧。视频看到这不妨点个小爱心收藏一下，或者转发给身边需要的朋友。接着将易损件全部换新。师傅会使用专业的设备将新皮囊与铝壳扣压回去，都扣压完成后仔细检查一遍。最后按照原厂的方式组装回去。你觉得这样的维修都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